哇，整整等了一天，今天终于开门了。潮汕的鱼粥，光看食材就知道可以有多新鲜了。一碗棉糊海鲜粥，五谷相连，周天健康啊！哇，这个生蚝的质量都是胖嘟嘟的。潮汕的鱼丸纯度贼高，老生丁真的可以的不啊？他们家是15块钱起，然后可以自由搭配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在潮汕棉湖吃个鱼粥，粥也是很讲究，要先沥干，然后再煮。这个是我目前吃过最豪横，食材也是超顶的鱼粥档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一碗鱼粥啊，真的是我见过最豪横的鱼粥了，就是你光闻的就是一股鲜味，鱼饼跟鱼丸。我只能用一个清甜来形容，真的没有下什么其他东西哦，就是简简单单、原汁原味那种。奶奶说这个鱿鱼啊是好鱿鱼来的，哇，这鱿鱼脆啊，真的是好鱿鱼来的。还有这生蚝，你看着这个个头，粥很适合晚上吃啊，很容易消化。这个我看我爱。